小朋友好，今天要学习的是第九单元《心爱的东西》第一课睡衣，识字与写字。首先，聆听老师朗读课文。一睡衣，夜悄悄来了，天空换上黑色睡衣。树林换上黑色睡衣，山也换上黑色睡衣，只有我的睡衣最美丽，把天空的蓝色留在睡衣上，把森林的绿色留在睡衣上。接下来我们来学习生字新词。首先我们来看第一个字，夜，夜，点横，撇竖，撇，横撇，点捺，部首诗点横头，笔画八画，半夜，夜色。夜里，天空闪闪发光的星星真美丽。敲，敲，点点竖，竖点撇，竖横折钩，横横。部首诗，心。笔画实画，静悄悄，悄悄话，妈妈帮弟弟盖上被后，悄悄地关门出去了。换，换，小朋友一起来说通。横竖钩提，撇横钩竖横折，横撇捺。部首诗手，笔画实画。换衣，交换，我换上校服就走路去上学。黑，黑，小朋友来一起梳空。竖横折点撇横竖横横点点点点，部首诗黑，笔画十二画，黑板，黑蚂蚁。色，色，撇横钩横折竖横竖弯钩，部首诗色，笔画六画。色彩，彩色笔。我家养了一只黑色的小猫。一，一，点横撇竖提撇捺。部首诗
一，笔画六画，睡衣，衣服。我喜欢穿这件蓝色的睡衣。最，最，小朋友，来，举起你的手指头，我们来竖空。竖，横折，横，横，横，竖，竖，横，横提，横撇，捺。部首诗，日。笔画十二画，最后这个人跑在最后，最美。这些书是我收到最好的礼物。把。横竖勾提，横折竖横竖弯钩。部首诗手，笔画七画，扫把，拖把。我把铅笔放进文具盒里。留，留，小朋友来，一起竖空。撇，竖提，点，横折勾，撇，竖横折，横竖横。部首诗。田，笔画实画，留给妹妹在睡觉，我把这块蛋糕留给她。留心，地上有香蕉皮，走路的时候呢，要留心。妹妹在睡觉，我把一块蛋糕留给她。小朋友，我们再来复习一次今天所学过的生字。夜，夜，敲，敲，换，换，黑，黑，色，色，衣，衣，醉，醉，把，把。留，留。小朋友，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，谢谢大家的收看。